好，我是胡歌。有鉴于最近大家都想要当 YouTuber 跟网红，那虎哥这边呢，姑且就以前辈的身份来提供你们大家一些素材包可以下载啊。因为以虎哥的经验来讲呢，这个音效呢是最难找的哈。喜欢的朋友呢可以下载。下载之后呢，再用截取的方式呢，你也可以把它做成 B-box 或者是一些合音，还有 remix 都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开始了哦。第一个，小孩的哭声，哇哇哇哇哇。第二个，怪兽喇叭的声音，第三个，按喇叭的声音，机车，哔哔，汽车。贝贝，卡车，贝贝，连结车，嘣嘣，大货车，嘣嘣，飞机，嘣嘣，音乐器材篇，小提琴，中提琴，大提琴。唢呐，萨克斯风，行政院院长，那你也是吃了没有事情啊？卫福部部长啊，今天我们这边是3例而已哈。其实大家可以多支持一下哈，出去外面一定要戴口罩啊。F1 赛车的声音，蚊子声音，有人家里在施工装潢，打呼，抖音音效组合包，7-Eleven， 你好，欢迎光临，欢迎来到三民门市哦，关东煮第2件6折哦。莱尔富，你好，欢迎光临。全家，你好，欢迎光临。OK 便利商店，你好，欢迎光临。哄小孩的声音，嘘，不要吵，不要吵，睡觉睡觉。不要吵不要吵，你怎么哭了？不要哭，不要哭不要哭，哄小孩的声音，洪先生，这是你的小孩吗？是啊，我爸爸姓洪啊。那你是哄小朋友，不是哄小孩。那么以上呢，就是虎哥精心制作的音效包，希望大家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 YouTuber， 大红大紫，恭喜发财！雷锋哒哒哒哒哒哒哒哩哒哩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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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